东海有三岛，就是今仔日的日本、琉球甲台湾。相传当年金丝猴染上重病，有一名道士叫做慈福，伊听讲蓬莱仙岛顶端有一种仙药，会当长生不老。伊心内想，无一定这会当治好皇上的病，所以赶紧去禀告金丝猴一个好消息。随后，慈福就被指派去找仙药。慈福探听到蓬莱仙岛顶端有一丛千年老树牛樟木，在牛樟树的洞内底有生一粒无规则形状的果，伊的色泽亲像人的血共款的红色，就是这类红色的果，被当作是会当起死回生、长生不老的仙丹妙药。慈福马上带数百个人前去蓬莱仙岛，买出的一类世间罕见、珍贵的红色的果。慈福来到蓬莱仙岛，才发现，在这片还未开发的土地顶端，不止真济毒蛇猛兽，山林内底也有毒气，岛上也有食人族。所以慈福未当成功取得仙药，空手回去恐惊是难得一死，伊只好转往永州去定居，成为日本人的祖先。几十年后，慈福的后代在整理祖先资料的时阵，发现慈福的日记顶端记载着蓬莱仙岛顶端的仙药，就是咱今仔日口中所讲的牛樟果。